最近很多朋友在阳康阶段出现咳嗽的症状，有些是轻微的咳嗽，有些是重度咳嗽。在后台呢询问反复持续的咳嗽会不会引起肺炎，所以今天我给大家说一下，用简便连咽的方法治这个病。咳嗽本身是机体的一个正常的反应，一般的咳嗽不会引起的肺炎。今年的疫情所导致的咳嗽，很多出现了肺部的云片，也就是肺炎，有些是云片呀，有些是条索样，请大家一定重视。因为咳嗽是一种症状，引起咳嗽也有寒热之分。如果咳嗽痰稀薄、色白、头疼，或者有鼻塞了、流清涕的症状，中医说的是风寒，也就是今年所说的寒湿疫。这种咳嗽呢，还是我之前推荐的神仙粥。在神仙粥这个方子呢，因为它对风寒感冒效果最好，也就是说用糯米1两或者2两冲洗净，加适量的水，加葱头呢6、7个，生姜呢1两，煮成粥。如果咳嗽重了，可以加百合、陈皮。百合呢用的是15克，陈皮用10克，加一点蜂蜜，也就是这个粥煮好了，加点蜂蜜，效果很好。如果想加快出汗、微微出汗，同时有补益的作用，那就加点红糖。这卡痰出现有黄痰或者咽疼、鼻涕流黄涕，有发热出汗，可辩证为风热感冒。我经常给他们使的方法来讲，就是白萝卜用半斤洗净切成片，与百合一起加水，一般都是1斤，用冰糖少许，趁热服用，喝了以后这些症状都缓解了。再一个是有些现在来讲持续咳嗽，咳嗽比较重的，拍 CT 片子肺部没有云片呀，没有条索样，或者没有炎症，这个咳嗽来讲，我给大家推荐一下，用川贝6克，金银花15克。大家知道的健麻，重点给大家说一下，健麻花这个是咱们在公园里很多人会看到作为绿化的一个植物，健麻叶子煮水也行。健麻花效果最好，一般3、5朵煮水，给健麻洗净，外边粗皮给稍微刮一下，煮了以后停了5分钟吧，稍微凉一点，加一些蜂蜜，一般加1勺都行了，搅匀当茶喝。这个都是很简单的一个方法。甘草片一般是4个，最好是嚼嚼吃，你慢慢这个咽下去，效果最快，也起到立竿见影的作用。当然了，是如果肺部有炎症了， CT 有云片呀，一定得要去医院，或者是喝我网上推荐的黄芩清肺饮。很多病友有些咳嗽比较重，还有一些肺部有些白肺了，喝了以后1天2天症状都缓解了，有天5天这些症状都没了， CT 拍片子基本正常了。作为医生，作为党员，为国分忧，为老百姓保驾，这是作为医生的天职。今年的这个疫情啊，首先不要害怕，不要过于的紧张。咱们中医中药在历经了几千年的沉淀，有很多的好的方法、好的药材、好的方子。这个病目前我们的经验是，用了中药以后效果都非常好，有些重症很快都变成轻症了。